看这一题，他说将两只哈条形的磁铁哈排成一直线，其磁力的分布呢如这个图了哈。那么甲乙两端各代表哪一个磁极？甲乙哈两端都是呢 N 极啊，哦，因为它磁力线哈是由 N 极出发，所以两个都是 N 极啊，所以这一题哈应该要选 A。